中医主治医师何医生。前面几期呢，何医生跟大家分享了半夏厚朴汤治疗喉咙痛治疗梅核气的一案。这一个视频呢，很多粉丝呢在视频下方留言，发现有很大一部分人群有咽喉不舒服的这些症状有一部分人也确实是很典型的半夏厚朴汤的这种梅核气的症状。梅核气呢，就是喉咙好像有一个东西有一块小肉块一样堵在咽喉那个地方好像是有个东西堵在那里，但实际上是没有的。这个东西呢，让人觉得很不舒服，想咳咳不出来，想吞呢又吞不下去反反复复。那这一部分人群呢，上一期呢何医生跟大家介绍了半夏厚朴汤。那这一期呢，何医生再进一步跟大家分享一个半夏厚朴汤的医案，也是前段时间的都分享前段时间的一个医案。这个医案呢是我们医院其他科室住院的患者，40床的患者51岁。他呢因为口干想喝水，然后呢咳嗽，夜间咳嗽，有痰呢又咳不出来，很难咳，而且整个胸特别闷整个胸胁部特别闷，很不舒服。然后呢就叫我过去会诊开中药。我过去看这个病人呢，有一个特点，除了他的这些症状咳嗽，夜间咳嗽，有痰，难咳，整个胸感觉特别闷然后呢口干想喝水，还有一个很有特点的是什么？他的脉象很涩是属于涩脉，很涩滞就是摸上去呢特别的不流畅，涩滞感那这一种脉象的人群呢，基本上是属于这种气不通的气滞气郁这一部分患者。上一期何医生跟大家视频里面讲的半夏厚朴汤，它里面是治疗痰气交阻，就是又有痰，然后呢气又不通这个痰呢跟这个不通的气呢交集在一起这是半夏厚朴汤治疗的主要的病机。上一期何医生也跟大家讲了，何医生在临床上运用半夏厚朴汤，不单纯是治疗梅核气，在其他的很多咽喉的不舒服、咳嗽的病人，咳嗽有痰的这一部分病人，何医生也会运用到半夏厚朴汤。运用的关键是什么呢？就是刚刚讲的这个病机，痰气交阻。假如一个病人他有痰，这个痰呢比较黏很难咳出来。好，假如他情绪特别不好容易生闷气，假如他的脉象是刚刚讲的那种涩滞的那种脉象，那么何医生呢也会用半夏厚朴汤。那这一个病人康复科的这个病人呢找我去开中药，他也有这么一个特点。那么何医生运用的就是半夏厚朴汤在这个基础上呢加上了二陈汤加强这种化痰。二陈汤其实就是陈皮、半夏、茯苓、甘草半夏厚朴汤呢就是半夏、厚朴、茯苓、生姜、苏子这5个药，这2个方结合在一起去治疗他的这种症状，还加上了天花粉、瓜蒌皮、瓜蒌子，加强这种宽胸理气的作用开了5天吃完5天呢，他又叫那边的医生叫我过去继续开中药。我过去看的时候，他说吃的我的中药呢，整个人轻松很多，很舒服，以前整个胸都是很闷的
很不通气不通，很闷。吃了药以后呢，胸也不闷了，很舒服，咳嗽也没有了，完全就没有了咳嗽，也没有咳嗽了，口干呢也好转，就是把这个痰给化掉了，这个气给通了，整个人感觉就很舒服了。那么何医生呢又开了几剂中药巩固一下。那这一个医案呢，何医生想告诉大家什么呢？第一点就是半夏厚朴汤呢，其实很多人很多粉丝其实也听过这个方子因为他们确实这种慢性咽炎这种梅核气折磨他们很久了，很多人都了解到这一个方子治疗梅核气。那这一个方子呢想跟大家说的就是，其实它运用这个方呢，真正的核心所在、关键所在，就是痰气交阻，要有这一个并济运用的才会有效果。有一部分人呢，他梅核气，他虽然是有喉咙里面感觉有东西吞又吞不下去，咳又咳不出来，有这一个症状。但是他有一部分人群呢，这一部分人群，他没有痰气交阻的这种病机，比如说，他也不会觉得有痰舌头也没有这种痰湿的舌象，他也不会说因为这种脉象很涩、很紧、很悬反而呢，有这一部分人群呢，他是一派的阳虚之象很怕冷很怕风很容易疲累，很容易疲倦这一部分人群的这种梅核气呢，其实用这个半夏厚朴汤，其实效果是不明显的。一定要有痰气交阻这个病机，应用这一个方子效果才好。第二个呢，想跟大家说的就是运用这一个方子呢，很多时候呢要加强这种化痰宽胸理气的这种作用。比如何医生刚治疗的这个会诊的一个这个病人，就是在半夏厚朴汤的基础上加上了二陈汤，加上了瓜蒌加强这种宽胸理气的作用，效果才会比较明显。好的，今天呢就先分享到这里，我们下一期再见。大家有什么问题呢，也可以在视频下方留言，或者不方便的也可以在私信问一下何医生何医生有空也会帮助一下大家，回复一下。好的，我们下期再见。